我今年第一次参加这个雪地足球，感觉非常刺激，非常兴奋。我们这个雪地足球跟我们正常踢的足球是非常不一样的，它有一个最大的特点就是滑。我们射门取得进球是非常有难度的，然后团队的配合之间容易出现失误。但是这个雪地足球可以在冬天引领我们走出室内，然后来感受这个冰雪运动带给我们的激情与快乐。